接把扇子回。看一下。像你没交完下来吧？啊？你没交完下来吧？多少？啊？多少？下边怎么样啊？多少？来，我给你拍照。嗯。东西不行，该东西太多了，齐了晚上。不，我给他说了，我给他说了，把那个弄。先流还稍微喊大点，手扔快点，搁这弄好。
快一点。